1月2日晚，因不满当局禁止燃放烟花，并反对警察试图带走燃放烟花的人，河南鹿邑县群众聚集抗议，一些青年更是合力掀翻警车。事件发生后第2天，河南鹿邑公安局通报称已抓捕涉案人员。1月5日，一些视频显示鹿邑县的民众再次聚集燃放烟花。一段视频中，一位赤裸上半身的男子站在私家车上吹奏唢呐，疑似回应1月2日在警车上摇花手的男子。看不见，都是要过来的。随后，大量警车前往烟花燃放地点。有一些网友评论说，这是真杠上了。中国数字时代 CDT 致力于记录和传播中文互联网上被审查的信息，以及人们与审查对抗的努力。欢迎大家通过电报 Telegram 平台项目投稿，为记录和对抗中国网络审查做出你的贡献。投稿地址请见文字简介。阅读更多内容，请访问我们的网站cdt.media。